可爱的小鳄鱼，我是一只可爱的小鳄鱼，可爱小鳄鱼，我的嘴巴大大的，牙齿很多，刷牙时候很烦恼，妈妈说刷牙很重要，要好好刷好好刷，保护牙齿才不会蛀牙，如果蛀牙了就不能吃我爱吃的肉肉，我是一只可爱的小鳄鱼，可爱小鳄鱼，我的嘴巴大大的，牙齿很多，刷牙时候很烦恼，妈妈说刷牙很重要，要好好刷好好刷，保护牙齿才不会蛀牙，如果蛀牙了就不能吃我爱吃的肉肉。